正一，早。早。哦，啊！哎哎呦，你没事吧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我脚崴到了，要不要去医院啊？呃，不用，那倒没那么严重，就是走不了了。哎<呦>！学姐，那我们先上去了。嗯。嗯 嗯，我沉不沉？沉。嗯，我抱着我的全世界，你说沉不沉？<laughs> 你哪学的这些小骚话？一套又一套的。 今天晚上下班、啊、一起聚一聚。都进来啊！啊都堵门口干嘛呀？啊、小叶还没打卡呢。呃、你俩能不能注意一下自己的行为啊？啊？有伤风化。哎、啊，谢谢谢谢，哎，钱块钱，不好意思啊。 要不你放我下来？你不是不能走了吗？哦，我现在好了，腰也不疼了，腿也不酸了，一口气儿能上十楼了。<laughs> 哦，哎，嘛呢嘛呢嘛呢，找茬是吧？我不是故意的。 还好我的宝贝儿没坏，要不跟你拼。小赖总跟丁冬姐，肯定是情侣关系。嗯，对，我也觉得。我上次在丁冬姐的手机上看到类似的挂件，那就是丁冬姐的。之前还以为是开玩笑，没想到是真的。他俩一点都不搭。我也觉得，别看小赖总他是个富二代，但是他的脾气性格特别幼稚，像个火药桶，一点就炸。 啊！你说他以后会不会家暴、啊？啊、确实啊，你想，小赖总虽说家里有钱，但是个人能力根本没有啊。我估计以后这赚钱养家的活，就要交给丁东了、嗯。那我觉得和他在一起好累啊。我觉得小赖总配不上丁东。丁东姐。小赖总。小赖总。小赖总。 没错，我们确实在交往，但是赖正林绝对不是你们说的那样。他虽然有些笨拙和任性，但他很真诚也很努力。我不觉得他配不上我，嗯、能被你喜欢，是我的荣幸。现在他是我的男朋友，我不希望有人在背后诋毁他。是我多嘴多嘴了，对不起啊，丁冬姐，我们不是有心的我。我们其实很喜欢小赖总，嗯,嗯，只是多多嘴了。 这样，小赖总，你别生气啊，下不为例，下不为例啊，嗯，下、哎、下不为例。叮咚，我真的太喜欢你了。<laughs> <laughs> 官宣了，嗯，以后他是我的了，记住了啊。不对啊，我怎么记得之前有人说过，谁喜欢叮咚，谁是狗，谁说的来着？<laughs> <laughs> 撒狗粮，就是撒狗粮。<laughs>